这个是屠杀吗？屠杀啦，屠杀，屠杀啦！哦，这么大只哦，那个头那么大，那么三角形，就像推土机。总共已经找到4只鱼的尸体了。那可能那个溪水啊，在台风洪水时期啊，然后溪水暴涨后，我到上面的天，然后还可能高1公尺高的，甚至还更高哦。哦，那气候异常，超级大台风哦，或者是狂降雨，会造成那个溪水暴涨，也有可能是那个水库要泄洪啊，所以造成溪水会暴涨。说来得很快呢，所以不能在雨季啊随便在溪边工作了，水来得很快很急啊。好像推土机啊，头三角形的，它可以长这么大，一定很多年了。